欢迎肥来。哎，没错，我们这一趴呢，不是要玩那个，不是，不是要吃冻面，今天要吃一个特别的东西，就是这个。念念王罗根不是，不是罗根，念念王罗密欧是罗喵，罗喵的后门失守，屌炸天水饺，止不住谢谢千里止不住。哦，有字卡是不是，有字卡啊，不好意思，止不住。来，算了，这卡不好意思，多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哦，特色是哈，罗密欧亲手包制，大颗菜肉比例加，每颗都还有一只虾的高级饺，饺饺饺饺。请前往罗猫窝粉专洽询订购，每人限定100颗。哎，我跟你讲，我们来看一下，如果真的好吃的话，我真的要订哦，因为我超喜欢吃水饺的。哎，罗喵从开单车变成包水饺，真的，哎，蛮厉害的嘛。会不会再过个几天就开始？不知道，挖矿，插秧。我们这一趴不吃泡面，这一趴来看罗喵挖出来的碳。哇塞，不对，碳挖不出来，挖出来的黄金。它叫屌炸天水饺啊！等，好期待哦、喔。很久没看到罗喵了，其实。对啊，超久没看到了。我上次看到他也是差不多3年前。真的，楼贼，楼贼。好吧，那在等水饺在煮之前，我们也要来玩一下游戏。今天的游戏叫做 Space Fuzz。Space Fuzz。Space Fuzz， 但是应该是大家一起玩的吧？是吗？应该是吧，可以 versus。那我们来看游戏画面。versus。不用，要对。这水饺。versus player。来。这里还有一只啊，是两个，两个人还是用键盘啊？两个人，哦，两人哦。啊，所以这是怎么玩？我觉得蛮难玩的，我刚刚玩了一下下。啊啊，赶一点好，要不然。啊！哪一个？那你透射机呢？哦，所以你可以移动后面。我是哪里啊？我是哪一颗啊？我是哪一个？哦，没有。右边有那个，下面有那个小怪。这个几个？我是不一样的，我是左边，那我是右边呢？你每次都按看对一下，太奇怪了吧？好激烈！
红色太多了吧？一面倒啦！是什么、啊？按一下你的虫子怎么出来的？好被我看中了，还是那个枪？那虫子跟大色的东西，超级色的。好累，虫怪。怎么回事啊我？好，那再可以撑一点。RB 放下来是什么？那是创新技能，就是一样是相对应的特的兵种。哇，直接穿过来了！请问我懂那种部分怎么回事？哎呦！直接穿过来啊！我死了！哇！大势已去吗？还是看不懂这个游戏在玩什么，所以才没过。我觉得，哇，我觉得真的是跟打鼓一样哎，每个都天赋好厉害。啊，差点赢，差不多。被要求在太空，这个蛮莫名其妙的游戏。换人，换人，换人，换人。简单来讲呢，就是呢，不停的送兵。Win 啊！简单来讲就是，我觉得手把有点难玩。简单来讲就是呢，我是右边。简单来讲就是呢，右边蘑菇头，右边蘑菇头可以让你的宠物射击这样子。啊，按一下右边蘑菇头，它就会出来打人。哦哦，按。啊，你要 X B A X 去叫兵种，然后兵种是左边到右边相克，所以呢，就是这个小馒头呢会被拿电锯的克，电锯会被拿夹子的克，夹子会被守护拿枪守护鬼克。然后守护鬼会被拿枪，守护鬼会被小馒头克。没有，你就直接按。简单来讲，直接按有，还以为是。我一直都看慢，我也觉得直接按慢。这兵死太慢。但你的兵种如果对应的很好的话，就会好。然后呢，方向键按上可以用火箭，按左可以补血。然后怎么按？R T 范围可以选 R T 啊 R T， 它是只能在这里面吗？但这个黄色框包是什么？黄色框就是你的技能可以放到的范围啊。不是那有个指标吧？哦。然后按住 R T， 再按 Y D A， 可以放你的那个兵种的特殊技能。啊，兵种特殊技能呢，其实就是直接把它克的那个兵直接杀掉。哇！杀掉。加油！哦，这样呀。宠物血会怎样？那我怎么？好，第一张，好，又死了，又死了，又死了。你放哪里？像演员现在就是，哎，我都没有放宠物哦。对面有很多那个，你是懒惰还是假假？他就需要大只守护鬼。他有时候面对很多假假，就需要拿枪守护鬼，然后可能也要几只假假的。拿枪守护。拿枪。然后控制宠物，它就会看一下后面这一个。哦，就可以守护。你就是被隔离。那这个要怎么办？怎么用炸弹 ？RT。主角才被打爆了。真的。再见。再见。总之就是一个这样，反正就是派兵护车嘛，派兵护车看谁的那个反应力比较好。来啊，再车一场啊！来车，六六趟会完了，车一下。车比车肥羊还会车。车哦，顾一边就被把顾另外一边就走。而且你会有偶尔会忘记那个自己的那个电，没有人想放兵，真的试探性放一只哥哥。好聪明哦。这个超难控的宠物，对啊，宠物要超级微调这样，难拖。为什么会被打过去啊？对，这我就不知道了。
吃东西最大一声。上礼拜就打玩一个打僵尸的，然后我们昨天玩了一个叫九九必打死，像我真的，真的假的吗？真的，而且现在使劲半价可以连线四人合作进行访问。好。哦，只是不知道那个电发电的主要用意在哪。看下去了。你从来还要学习小白，大家拿那个东西自己挑理。哦。并没有这么的有趣，而且我跟你讲，最难的是故事模式。怎么说？故事模式，我因为我刚刚玩的是故事模式，好，哎，都是东西来了，太好了，太好了啊！接下来嘞，家具，喂，哎呦，好，好像罗密欧不是开玩笑的，好不好？好像还蛮……哎，他没有在闹，哎，哇靠，他们这是云吞了吧？这是有云吞啊，好大锅哦！这是馄饨了吧？是温州大馄饨的馄饨了吧？十公以内。哎、欸，等一下，看一下，看一下，看，这没有在虎哎、欸！来来来来来来来，这个喂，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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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哇，大虾哥，我口水流出来了，虾哥，哇靠，哇、欸，再来一个这个，这个不得了、啊，酱酱、哦、油，这样对，哇哦，打好油啊，可是看起来好烫，真的，我先把它倒在碗里量一下，好，我也要发一颗再量量，这是馄饨了吧？这太大了吧？这馄饨了吧？这个虾子是馄饨啊，馄饨不是啊，没有人卖水饺包这种白虾一整只的啦，超大只的，太伤成本了吧？好屌哦，太伤成本，放了一整只，一颗80，啊，那可以了，那就 OK， 还可以，还可以，好，差不多这样，好像没有，一人三颗吧，我先来吃吃看，好，一人三颗，对啊，补一补，我先沾个水饺，然后沾个酱油啊。不对，应该先吃个原味。那我来吃个原味好了，你先吃个原味啊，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个，好吧？好的。看来是真的挺烫。来，我屌咬一口，手工包扎。如何？我也超怕烫的。嗯，这个原味。蛮手工的，怎么说？什么意思啊？嗯、我觉得它天然防腐剂，我觉得挺好吃的、欸。可是蛮大喝的，可是用整只的，这是白虾吧？也太浪费了。对啊，
是不错。要不然你可以叫他订，好烫啊！可以人家订就是三分之一支的版本，就不要那么伤成本的版本。对啊，超好吃的，真假三分之一还不错，还不错，看嘞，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嗯，还不错，而且还有韭菜，还不错，还不错，还不错。哦，味道蛮好的，就咸度真的，因为是手工的，蛮不错的。而且自家包的，所以不计成本。我看剖面图看一下。这一颗赚不到有没有两块、啊、真的有点好吃哦哦，不是哎，是整只，我刚想说是半只，整只半只是因为你已经咬了半只好吗？没有，我以为它是重切切一半这样。而且它真的是员外吃就是好吃的那种水饺。是啊，猛，真是有点意外。这个虾子是手剥的吧？它真的是一只虾里面坏掉了。对啊，一整只哎，看到了，哎，蛮不错的哎、欸，哇，害哇，我们这样到底是帮到他还是害到他、啊？反而是这个酱油，感觉那个他聊天是他说活虾子自己剥的啊，哦，是吧？对啊，自己剥的吧？对啊，真剥活虾，或者哎，这个等一下。这太麻烦了吧！早点开始包水饺，要开战车。哎、欸，很好吃哎、欸，很好吃哎、欸，我觉得很好吃、欸，因为它的馅不会太咸，嗯，然后葱跟韭菜的味道，哎、欸，我不知道有没有葱，但是那个总之韭菜味道很，而且不会太油，对，很合，然后肉不会太多，真的，因为很多水饺，很多那种鲜虾水饺会是。肉太多，然后虾子太少，或者是葱太多、韭菜太多、肉太少，然后味道会强调。哎、嗯，这个不错。或者是鲜虾水饺，其实打开是虾仁水饺 ，Yeah，、嗯、或者是半只虾这样，或者是虾米水饺 ，Yeah， 没有吧？虾米水饺会被告吗？我气死啊！鲜虾水饺里面都是虾米，放在馅里面，哎，很不错、欸，很不错哎、欸，因为。我是超爱吃水饺，我也是超爱吃水饺。我是中午吃八方云集，晚上自己下水饺。真的真的，我也是我也是我也是，我也非常喜欢吃水饺。因为我现在吃水饺已经不加任何东西了，不加酱这样。对，不加酱，不会加什么。然后有一些水饺你什么都不加，它还是蛮油的。其实，对对对对对，因为它用的肉的部位比较油，这就蛮好的、欸，蛮好的嘛，哎、欸，很好吃哎、欸。定了定了，先订100颗是不是？现在就定，反正我们一定不肯包那么快，现在定搞不好暑假才拿到，不如就现在定一下吧。暑假我们应该也，暑假应该减肥也差不多有一点效果了，可以吃一些淀粉了。刚刚说之后会在粉丝团，哎、欸、，LMOPDD， 对啊，粉丝团 LMOPDD 好就是罗密欧 PDD， 哦，所以现在只能在罗猫窝订是不是、嗯？我没有加入哎、欸，可恶。哎、欸，我现在有加入。我有加入，我只是没开通知而已，太多人了。我连赞都没喊，白痴哦、喔，想订啊，100颗，而且100颗其实真的好吃啊，100颗其实好吃哎、欸，午餐就吃完了。哦，吓我一跳，我以为你的 lunch 就吃完了，不是 five meals， five meals， 不是 lunch， 一次吧，一餐吃个20颗，可是它比较大，一餐可能吃个15颗就可以，可是15颗也是差不多就是6餐，对不对？就2天。就吃完了，是不用三餐都吃15颗，这么好吃的水饺，我怎么可以不三餐吃呢？真的蛮好吃的，好吃好吃，真的好吃，真的好吃。我的答案跟小当家一样，还不错，还不错。所以你的答案是哦，哦哟，5颗星。5颗星，先给5颗了。对，好吃好吃，真的好吃，真的好吃。4个人先点。我觉得如果之后罗宾要真的包出心得的话，可以包个素的，素水饺。可是素的里面就要包什么？就菜而已，就比如说香菇啊、米粉啊，米粉，然后跟豆干啊、蛋啊这样炒一炒啊，这样然后当馅包这样，哎，就素的也蛮好吃，好吃好吃，宵夜宅水饺屌炸天的，真的都叫屌炸天，好吃，可以做可以做一下，我觉得真的可以做，而且这个名字，而且我想水饺真的是废宅最需要的，真的，因为它放在冰库里面，它只要有一个可以加热，对啊，只要有。我跟你讲，我跟你们讲，最爽的就是有，你知道水饺其实连煮水都不用，煮水都不用吗？就是你水饺，然后在比如说这样盘子，然后放一点水在上面，然后放水饺，不要放太多颗，然后盖一块湿的那种厨房纸巾，嗯，放去微波2次差不多了。哦，也可以，其实也可以，就不会有煮起来那么好吃啦，可是也是可以。
真的、欸。对啊，所以其实水饺真的是我们这种你知道吧、啊？废物最需要。没有没有，只有你是廢物。泡面还比较麻烦，我跟你讲。真的，我真的觉得泡面麻烦。泡面还比较麻烦。因为泡面会弄得手油油。对啊，因为泡面手，然后粉又会不小心，然后在电脑前面打电动，然后还要在那边吃的粉就撒在键盘里面，对不对？水饺不会。我家妈会一直把酱料包叼走。我怕他吃太油，不过我觉得订罗密欧的水饺可能也会有个困扰啦，就如果在打电动的时候，嗯、里面太 juicy 太多汁，一咬就噗噗喷到屏幕上面这样，一吃噗嗤一幕直接被汁喷到破裂，然后直接一个超圆的一个洞，这样跟碗一样圆的一个洞在墙壁门口，哇，就可以直接看到夹出来，直接看到对面的邻居在换衣服，哎呦好爽啊、哦！有没有吃口的屌炸天水饺，直接这样伸一个水饺出去给他，真的屌，我觉得还不错啊，好吃，没有水煮大家一定都有吧？我觉得好吃，我觉得好吃，怎么样？你们现在如果是那种自己一个人住，或者是宿舍，怎么搞？你们至少有一种那种加热的碗，对对对对，电什么电磁碗、电磁炉。啊、哦，快煮！它就下面有一个小小的金属在正下方。哦，对啊，那个就可以啦。对啊，那种就可以煮。水可以煮沸。不然你拿煮水的来煮，好不好？直接把它丢到水壶里面。来来来来，要不要喝？要不要喝？喝什么？水饺水。煮面水的，煮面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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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煮面水不要小看啊。撒一点盐，对不对？撒一点葱花，真的好喝，好喝，是不是？不然你以为唯一照酱面的汤是哪来的、啊？对不对？然后就倒到一人倒一碗，说哎，然后最后哎盖子打开，然后把水饺倒出来，哎，是不是？然后水饺不要煮，不要煮太烂，这样水倒出来弄一碗汤，不要水饺不要煮太烂，拌一点辣椒油，撒一点葱花姜丝，红油炒手，吓到，吓到，吓到吧？好可怕！红油炒手，是不是吓到弹起来？哇，这个好吃哎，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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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恭喜！到我都想要用让子弹飞的方式讲话了，但是那个煮的时候记得搅拌一下，不要黏，好不好？如果是金属锅、然后那个加，如果水已经要浮起来了，加一点冷水下去，不要让那个水浮起来，这样让大家就爆炸掉啊！就爆炸太恐怖，好吃好吃好吃，真的好吃，真的对，两次冷水差不多可以起来，可以起来，真的差不多差不多，真的好吃，真的好吃，放到稍微有一点外皮，太会煮了，太会煮了，平常没事啊，去面公司面试，哎、欸，请问你平常兴趣？哦，平常喜欢看电影跟煮水饺。我四岁的时候参加那个中立区的煮水饺大赛，拿到的是亚军，但是我六年级的时候去参加就拿到了冠军了。我这里有一本笔记哦，让你知道哦，都是我煮各家水饺一些心得，你们。可以参考的。哎、欸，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的作品集吗？哦，可以啊，这个打开，这是我在山东的那个水饺店拍的照片，啊、这是四川的啊，这个是加拿大的一间世界走透透哎，对，这在荷兰的一间水饺餐厅，完全没有关系。我们有时候觉得有十元水的水准后，我觉得超过了，超过了吧？我觉得真的超过了。我觉得你要做十元的话，那你把那个虾子剪成三分之一放进去。我觉得十元的如果单。水饺的话，可能十元差不多。可是如果它是比如说餐厅里面一道菜，那不可能只有水饺、哦，生水饺那就十块钱。可是如果人家是煮好的话，是煮好的话，我觉得就差不多，可能要要更高一点，因为它蛮大颗的，它其实跟馄饨差不多大颗了耶，哎、啊，嗯哼，剪小段一点啦，而且我觉得皮又那么薄，因为我觉得一餐要吃15只虾子有点太奢侈了。对不对？因为你想他就不行，他就不行。是，我一吃完就马上啊！真的，罗密欧太好吃了，然后在地上爬爬回家，爬去找罗密欧，给我睡觉，我就开始爬。你为什么要放虾壳嘞？可是又那么好吃，啊！我的膝盖，然后直接把脚绑在桌上，然后拿一个锯子，把脚锯掉，然后狂吃水饺。我才不要了！没有，你就被关起，有一天早上起来就关起来，然后上面荧幕就 I want to play a game， 这边有20颗罗密欧包的水饺，还有一个锯子。如果你不想要痛风死掉的话，你就先把你的脚也没那么痛吧？也没那么痛，就这样。哦，好吃，好吃。哎、欸，不过生的虾子，生的虾子是不是也不好处理啊？如果要把它什么？对半剖啊，怎么干嘛的？你其实也还好啦。如果他真的之后包心得的话，应该还好。就，蛮、哦、麻烦的，很麻烦、啊。因为他自己剥的，对啊，还要剥。他也因为他也不是买虾仁，对啊，买虾的哦，这就是麻烦的地方。就是、那可能就煮之前就先剁一半了吧。剁。如果虾子先煮嘞，可是他说活虾的时候就剥。先煮，所以就是因为活虾所以才难剥啊。先煮再剥的。可是先煮再剥会不会就没这么新鲜？哦，先煮再剥不行哎、欸。对呀、啊，因为你要冷冻嘛。嗯，对啊，所以是还没煮的时候先剁一半，然后拿下去煮这样子哈。可是那个虾子就要够大，不然就会变虾仁哎、欸。
它的虾子很大啊，不是，也没到剁一半的话，就可看起来就像。不会啊，我觉得它的虾子还是它剁一半，就是外面我们会买到的虾仁水饺，水饺差不多大小，就没有特色了、啊，就是一种、哦。你要大虾的，你就是要痛风，不然改成痛风。我就是要他妈痛死，痛炸天水饺，哇！痛风杀手，屌炸天水饺，哎呦，膝盖无效，膝盖杀，膝盖无效，复原再起不能。真的，一痛千里 ，continue， 然后写 insert coin 这样，没有投钱不能接。Game over， 好吃啊，好吃，好吃，好吃，不错不错，真的好吃，好吃。希望罗宾欧可以的，可以转行了，可以不要有职业伤害啊。对，哦对啊，不要包到手断掉。如果真的可以的话，就找个帮手来包吧，因为一个人包，因为现在一定不可能只有一两个人订吧。对啊，就算只有十个人订好，还要包一千千颗哎，好多、喔，一千颗，我的妈！想一下，好多、喔，一千颗哎，包到吐血。我一年挖了鼻屎。以前在餐厅，以前在餐厅上班的时候，有时候要包水饺，不是要包给客人吃，就是员工自己要吃的时候，就可能有剩的料，大家包。大家光是把自己的份包完就觉得有点懒了。对啊，对啊，大家光是想包个二十颗就很懒嘞。对啊，就开始包一下正方形的，如果开始玩。还是罗密欧，还是罗密欧真的会现在开始包呢？包到暑假。哎呦，现在才包到。现在才包到。现在只有我包，因为我妈妈包太丑了。啊，你妈妈包太丑啊？怎么感觉？应该是妈妈包的比较漂亮。啊，那你就训练一下。第一波订购已经六千颗，她才刚包完一千颗。哦、我看是爆啦，没得吃、啊。我看你是萝包窝了，对，这个是限量产品了，吃过就好。找人一起包吧，我觉得就找人一起包吧，不然就，哎、欸，我特级厨师，不然就，你知道开一个工作室了，不，对啊，不然就开一个工作室，然后有没有？噔噔噔，传授给你，哎、欸，去参观一下罗姐的工作室，一打开里面代打代列战车司机，还是老本行，然后就不包一死掉就哎。等那个车子回车库就开始在那边捏水饺，哎，超快这样，看这样菜板上面是面粉吧，大哥，太恶心了吧，超快，那个画面就是一台黑白画面，然后一台战车在冒烟，他在就是旁边那样捏，狂包这样，打一场 NG 可以包二十，打一场 NG 可以包两百颗，超屌，就超大一个，超大死吧你，超大一坨肉山在这边的，一坨肉山。哇，这个比而且要撒粉，不要粘在一起。比鼎泰丰那个还猛。然后旁边的人一死就，然后拿棍子，木棒的揉面，拿一个小棒子这样一直把它拿小棒子一片一片面，旁边有个超快这样，超屌。不然罗密欧就开实况包好了啦，跟大家一边聊天一边包这样，也不错啊，对啊，是不是教这些？电脑前面的一些生活白痴，一些生活技能。什么生活白痴？不一定好不好？搞不好他们有些人也是，搞不好是饺子师傅之类的。哎呦，还说罗根、欸，我想要加入你，罗杰根，罗杰根，罗杰根，然后就下去跟他一起包这样。罗密根，可以，罗密根，罗密根，罗密根听起来有种地瓜拔丝的感觉，真的、欸，好好甜哦。哎，不错嘛，不错啊，真的好吃哎、欸，罗密欧这，恭喜，终于找到一技之长，希望之后可以。我们还订得到，之后还可以认真，已经六千颗了。而且我觉得，被吃下，我真的是开胃。我也是，好饿哦、喔。对，哎、欸，我们秒杀、欸，超饿，没有要客气的意思。晚餐，晚餐不好说啊，晚餐不好说，不好说啊。我不好意思浪费人家好意，可是真的是物理上的不可能。对啊，哎，可惜，因为我们现在大家在减重嘛。对啊。然后我们现在都没有吃淀粉，我们都尽量不吃淀粉，或是超级少的。虽然我们张力已经很设想贴心的帮我买清淡一点的，但是来了一碗淡淡的炒饭，打开炒就完了，完了。那把肉挑出来吃一吃，真的 all over 吃那个肉排，真的哎，那个半个便当已经超过我这个礼拜所有吃的总饭量，太屌了，好。还不错，还不错，是这样的。哎、欸，好久、喔、时间，白色怎么还那么久、啊？因为游戏太无聊，还那么久，再煮个两盘水饺来吃吃。罗密欧抱一下好不好？抱起来，抱起来。没有啦，给他肉，然后给他虾子，然后面皮，抱起来，抱起来，抱起来。然后罗密欧就超快，拿肉再砸他脸，给你肉快点包，超级快。突然自己也好想包水饺。对不对？其实我前一阵子还蛮常包的，该那个了吧？对啊，因为有一次买绞肉就拌一拌，然后对啊对啊对啊，我就自己买肉什么，然后去那种旧老市场买那种面皮啊，就买水饺皮这样，然后在朋友家吃饭啊，
因为有一年好像是过年，快要过年的时候，然后我们就一群朋友约在一个朋友家吃饭，然后大家想说要干嘛要干嘛，因为每次我们很常去那个朋友家吃饭啊，大家都不会下厨嘛，所以每次都是我做菜，然后我做菜我就不太会吃，所以他们就想说那不然就煮个火锅什么很简单，大家吃就好。我想说不行，火锅太白痴了，火锅这种智障料理我才不要做。然后我想说，不然大家来包水饺，然后我们就买，对啊，大家就包，还好也是蛮好吃的，真的，因为也是自己。就是不计成本去买料嘛，因为是自己的。对啊，所以差不多了吧，应该要来去乡下包一碗了吧？包什么啊？包台啊？包村屋，逢台湾。啊！该去找个地方，然后大家一起包一包了。可以啊，不然下次就怎么样？找一个场地，我们大家就怎么样？对啊，请罗密欧来包水饺给我们吃。我们就在旁边这样翘着脚，然后这样，什么时候好啊？包了多久啊？那下次太小了吧？马上变成那种大陆超过分的，真的，对，有没有超过分？变色六哎，什么东西啊？啊，下次太小了吧？好歹要跟台塑的那个大虾一样大，太大了吧？你怎么能包干净啊？超屌，太大。你那下太小了吧？你买个那个波士顿龙虾的包进来，一个水饺那么大一个。哇，你这水饺啊，一颗要400块啊！你们包什么东西啊？龙虾，超大，皮呢在那个龙虾下面，超小一个皮直接盖上去。头啊，头要留着。我要吃啊！我前面抓个头，后面抓个尾巴，对，下面抓个电风扇飞起来，是龙饺子。真的，拿头过来，里面还装3颗饺子，头就大，超大。气呀！哎呦，我要吃龙气呀！昨晚水饺这么好吃。好饿啊！真的，罗密欧，可以认识你的人可以限定900颗这样吗？不行，我没有办法。你们耍特权呢？这3颗应该说5天内的极限了。如果把你说虾子，如果不把虾子拿掉的话，不会啦。我觉得罗密欧之后如果包出心得，一定会出别的口味。不然把虾子换掉嘛？换成什么？那个换成蟹黄嘛？哇塞！换成9孔可以吗？9孔可以吗？不如放干贝吧。一样啊。不如把肉也换了吧。全换，全换换成豆腐渣怎么样？不然那个不如直接吃螃蟹吧。那那个面皮就把那个蟹壳磨碎之后撒在面粉里面，把它拌成做成橘色的面皮吧。蟹肉蛋呐，蟹肉蛋呐，哎，这么好，他说直接寄来给我，真的假的？好了吧？不要啦，我们要订啊，我们自己订自己订，我们要订，我们要订，自订自订，不要寄来，因为你寄来一定会先被威力吃掉一半。对。没有，卤蛋的那个虾子不用特别拿出来，卤蛋自己拿出来，我们把虾子吃了就好。对，我把虾子。好爽啊！卤蛋那边虾子可以多大一点的吗？他吃肉就好。不用，不用自己，我们自己订。这个难得有对石矿卤在搞这种东西，我们当然要支持一下。真的，其实我不太敢。我昨天晚上，我昨天要订1万。我昨天晚上才就是说。昨天晚上节目也在这边嘛，然后来宾是那个 NL， 然后就那个时候有一题快问开来，就是说如果没有当时光头，你想干嘛？然后他说他们那个整个战队都觉得他们对面有一个早餐店的吐司超好吃，然后他们全部人都超想投资那吐司。我就觉得到底有多好吃，好想吃哦！对啊，而且这种好像，而且好想吃哦，大家都很喜欢吃，然后想吃到愿意投资，感觉就真的很好吃，真的我还没吃到什么东西是想很想私底下问一下他在哪里好了，去吃一下。想投资大概就是台中哦，台中他们战队在台中啊。我们真的会想吃的大概就是游完泳之后吃的那一间而已。哦，还不错，那一间真的是还不错，白吃哦，我想去吃，有机会来。好，没有，下班，玩爽，好，大家可以去订一下哦。今天吃的水饺，这样，我的答案罗密欧的水饺，罗密欧水饺，屌炸天水饺，好，屌炸天，真的好吃，真的好吃，不错。好了，那个好，今天节目差不多到这边，然后感谢，Gash Point 赞助播出，感谢雷蛇 Razer， 还有感谢三星 Samsung Curve Monitor。好，那感谢大家收看，那下礼拜三请继续收看。现在才知道哦，现在两个节目，现在才报道，现在才报道，好不好？下礼拜见，拜拜。